gmap 点 get 什么 UI setting 哈，底下去设定一个叫 set run control able 等于 true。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呢，如果你把游标点在那个地图上面，下方就会出现一个 run in run out 的一个小小的一个 control， 好，小小的 control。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在那个其他的 app 上面应该有这种东西的哈。那另外的话还有指南针要不要出现，那这边也可以做一个设定。还有就是手势部分啊，其实它也支援手势啦，不过这个地方手势恐怕再踹一下，这个部分我没有实际上踹过了哈。OK， 主要还是基本的这种操作方法。那再来的话就是说哈，还可以设定什么？设定视点的位置。什么叫视点呢？所谓的视点就是说哈，其实它在后面的 V2、V3 的版本，主要是跟 Google Earth 结合。各位不知道有没有玩过 Google Earth 啊？可以玩玩看，在那个Google Play 上面呢，你找一下，就是 Google Earth。建议一定要玩，因为这是 3D 的，它的视角就是说，因为我们一般是这样的水平的方向看地，或者垂直的方向看地，对不对？然后 Google Earth 不是， Google Earth 是45度、30度不一样的倾角，看到是 3D 的那种景物，也就是说看地图的角度不一样，看到的结果当然也不一样，而且一样可以 run in， 一样可以 run out， 而且看到的细节更多哦，所以不得了了，这个已经不是只是一个地图，所以我觉得 Google 的创意实在太丰富了。以往我们不可能做到，觉得不可思，真的很不可思议的东西哈，就有点像你真的有点像你坐的直升机，就像之前有一部电影叫什么，那个就是空拍的那一部嘛，很有名嘛，也就是一个纪录片嘛，啊，叫看见台湾嘛，对不对？它实际上就有点类似像这样 ，Google Earth 有点像是你就是有点像坐个直升机的那个角度去看。整个地表你就可以看到很多细节，而且它以后应该也会有除了街景图之外，它应该有空拍图，把所有的地貌全部都帮你拍了，哇，那你就可以怎么样，就跟坐直升机一样，你还没到那个地方你就可以去享受好那个 view。 它的 idea 太多了，像什么最早是大堡礁有没有，跑到大堡礁去做那个水景的拍摄，然后又跑到日本去拍那个樱花，然后又跑到很多全世界，像那个还跑到泰鲁阁去拍那个山里面的景，有些甚至什么什么古道啊，什么什么什么，我之前看那个文茜时间周报里面就讲了，就是他们有一个那个登山的那种人背式的哈，他就是帮你去那个人烟稀少的地方帮你拍回来，然后你就可以进去里面还可以看到所有的景象，哇，简直是太妙了哈！另外，他还跑到火星去啦，也把火星的景物给拍回来。月球当然不用讲了，火星，哈，会不会以后？所以太多 idea 了哈，太多。所以你说它是地图吗？其实它已经不是一个地图了，它已经就是，我觉得它的野心太大了，而且已经没办法去想象说它未来的下一步是什么。所以你只要，其实我讲过了，你站在巨人的肩膀上面哈。你就可以跳得更高齁，也很容易看得更远。关掉，这个是豌豆荚齁。